今天从高雄过来了一辆宾利，司机说今天早上送老板来附近的一家公司谈业务，来的时候经过了一个减速带，由于车速过快，车头突然就趴了下去，当场把老板吓了一跳。下车发现车头和轮胎仅剩一个指头的距离，打给前店后厂询问才知道是空气减震坏了。售后经理说空气减震只能换，没有的修，等配件再加上维修需要5天时间。老板着急用车等不了，还好司机在网上刷到过我们的视频，知道我们这里可以专业维修，而且最快当天就能交车，于是把车开了过来。经过师傅拆解检查，发现是常见的空气减震、易损件老化破损等问题。随后师傅对易损件进行更换和调试。看到这里，不妨给我们的师傅一点小小的鼓励，点个小赞，关注收藏起来，避免以后需要的时候找不到，将配件按照原厂装回。最后经过测试，